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Danny。 在我们手上这一部就是这个 Nokia 的1520 1520的手机。这部机用了一个6寸的 Full HD IPS 屏幕，基本上我们看到它的可视角度、颜色的、鲜艳度、精准度、都非常不错。可以看一看它在低角度之下的可视情况，基本上可以看出它的颜色是没什么变过的，由我们在正面拉到下来那么低的角度基本上都不变得滞，而且可以看出它的、顯示的位置和個 mon 的面頭的玻璃是非常貼。除了這件事之外，這一部機也用了一個、Snapdragon 800的處理器 2.2GHz 核心，另外有2 GB RAM。 背面的主相機呢就是一個2000萬像素的飄飄相機，當然也有防手震、那些功能，隔壁有兩個 LED 保安燈。另外這部機裡面也有4個喇叭，可以做一個指向性的收音。我們手上這一部紅色的版本呢就是用了一個光面的背蓋，但其他三個版本呢、包括黃色、白色、黑色都是用霧面的背蓋。相對來說呢，其實我們拎上手就會覺得紅色這個版本安全一點，你可以看到我這樣拎著拉到來這個角度呢，基本上無幾都是不會跌一陣，所以、我們比較傾向、在這麼大手機上面會用一個光面的背蓋會好一點。我們拎上手這部機比起這個 HTC One Max 呢，我們可以拿過來看一看，其實兩部機的大小不會差得很遠，長、高度、或者長度上面是、可能 HTC One Max 還要長一點那麼多，而闊度的話呢 One Max 就會稍微窄少少那麼多，但是你說拿上手的感覺呢就會發覺、One Max 明顯是聚手很多的，始終機身、一來機身是有問題，二來是它的、厚度、或者重量分布那裡也都是有一個、分別在這裡。1520本身用了一個、Nokia Black 的系統，所以呢、一些好像 Double Tap 開 Mon 啊這些功能呢也都有留下，在這裡可以看到、來自 Windows Phone GDR3 的 update 呢，就會看到它有一個 1080p 的 Mono Support， 也都會有多一行的 Live Tiles 去 support 的，可以看到其實可以慢慢慢慢放很多東西在這裡。當然在這些時候也都是考驗大家去怎樣去安排好自己的 Home Screen 的排位的問題、這件事就要大家去自己處理、Edge Wire 也都是跟以往的差不多。當然、在 Nokia Black 的系統裡面也都有很多、一些 Nokia 自己的 App， 例如一個新的 Nokia Camera 就將以前的 Pro Camera 和 Smart Camera、一次過擺在同一個 App 裡面，在這裡可以看到呢這邊就是一個 Pro Camera 的界面，同樣地可以拉出來做一些手動的設定，威 balance、對焦、ISO、快門、那些東西。另外可以這樣轉去一個 Video， Video 的功能就比較基本的、30p 25p 24p 720p 1080p 不是太多的功能啦。 Smart Camera 就是、跟以往一樣，都是一次過連拍一堆相然後做一些不同的效果。另外呢一個我自己挺在意的功能呢就是一個 Nokia 的 Refocus 功能。在這個功能裡面呢、就在相機裡面，這個功能就直接是 Tap 個 Mon 就拍照，所以呢它即使現在這樣看到、啲相佢取景係蒙曬，唔緊要，冇問題嘅，直接 tap 個 mon 影相。因為咧可以見到佢係一次過影幾張相，咁我由3張可能到10張不等咁樣。咁咧喺呢個時候咧就會見到啊清嗰個，咁我哋可以篤唔同嘅地方去做一個重新嘅對焦啦。咁當然我哋而家影嘅地方會比較闊一啲，呢個重新對焦嘅效果亦都冇咁明顯，而我哋可以翻去我哋之前影過嘅相嗰度。我之前影嗰啲相咧，就好似呢一張咁，就會明顯少少。咁就擺咗兩個主體喺度嘅，咁包括前面嘅鎖匙啦，同埋後面嘅相機啦。咁我篤一篤前面嘅鎖匙咧，咁就會見到後面嘅相機蒙咗。如果再多篤後面嘅相機咧，那個焦點就會去翻後面嘅相機，咁可以見到前面鎖匙呢個位置係蒙咗嘅。右邊可以撳呢一個掣，一撳前後所有嘢都會清曬。咁亦都可以喺呢度揀咧，將顏色定喺某一個點嗰度，即係例如我淨係想要睇到藍色嘅，咁就篤藍色嘅位置，咁其他嘅地方就會變曬黑白。咁但係咧，我哋發覺咧，喺篤呢啲顏色嘅時候咧、其他位置嘅、清晰度咧係會有少少嘅影響，所以咧，我哋比較在意嘅就係呢一個全對焦嘅功能。咁撳一下咧，所有嘅嘢都係清。
咁除咗呢啲之外啦，亦都有翻 Nokia 嘅 Storyteller 即係之類嘅功能啦。咁我哋喺呢度亦都見到。咁呢個就係、用一個時間軸啊，或者地點啊之類嘅方法咧，去到標記翻大家嘅相啦。例如呢度中西區有幾多張相咁，一次過俾大家睇曬。咁啊，其實功能好多嘅，仲有一啲multitasking 啊之類嗰啲功能咧，亦都係有更新。咁但係我哋喺呢度咧，暫時喺個簡短動手板裏面同大家講住咁多先啦。咁其他嘅嘢咧，就等我哋去到正式同呢一部 Nokia 1520做評測嘅時候再。